现在我们欢迎卢生燕布施基金会卢佛清总裁来主持2016年健康医疗照顾和教育奖助金的颁证典礼。师尊、师母、在座的各位贵宾、上师、教授师、法师以及各级弘法人员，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好！在此祝福大家得到大雷金刚不共法的灌顶后，都能消除业障，增加福慧，法喜充满，一切吉祥。Greetings, honored guests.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today. My presentation will be in Chinese, so please tune into your audio devices or direct your attention to the subtitles on the screens. 我今天的致辞将包括三个部分。第一，平等和公平。第二，卢生燕布施基金会在这方面执行的工作。Where's the video? 哦，开始了。第三个部分，所有赞助者所帮助完成的工作，还有如何继续提供帮助。现在让我们开始讨论第一个主题，平等和公平。孔子说，当财富集中，人们都分散，当财富分配，人们都汇聚。这句话提倡了公正和公平，也表示了平等及公平的真正含义。如果共享平等资源会使每一个人都过着健康而进取的生活，所谓公平是指对那些需要较多或不同需求的人，让使他们也得到帮助，因为我们都来自不同的环境，所谓所需要的也往往不一样。提到财富分配和公平，在这世界上有令人不安的趋势。根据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的一份新的报告，如果目前的趋势持续下去，到2030年，有69亿五岁以下的儿童将死于可预防的各种疾病，有1.67亿的儿童将过着极为贫困的生活，还有60万个适龄小学儿童将无法上学。生长在贫困家庭的儿童，因为长期营养不良，在五岁前的死亡率是富裕家庭儿童的2倍，而贫困女孩成为童养媳的几率也是富裕家庭儿童的2倍。固然，教育可创造平等的机会，但该报告估计，目前约有1.24亿儿童没有上小学或中学，而将近40%的小学毕业生不会读、不会写，也不会做简单的数学。尽管听起来情势不看好，但如果我们愿意发心帮助这些最弱势的儿童，以制止贫穷和劣势的恶性循环，如此儿童不公平的待遇的情况，认可在这一代的之间的时间大幅度的减少。联合国儿童基金会主任安东尼·雷克说，现在我们面临一个选择，发心帮助这些孩子们，或者是任由这个世界变得更加不平等和分歧。平等和公平的理想是美国民族的基础，那么在这方面美国执行的好吗？美国财富统计有10%人的资产相等于0.1%富豪的财富，这对绝大多数的人来说实在不大公平。再进一步来看这个问题，尽管我们有先进的医药、科技和教育，但高低收入影响人的寿命差距已经越来越大，差多少呢？
1920年出生的人，10%的最高收入者和10%最低收入者之间的预期寿命相差6年，而对1950年出生的人来说，这差距竟增加了1倍以上，相差14年。专家们都知道，通常有钱人活得比穷人久，而随着经济和社会地位不平等的情况越趋严重，寿命的差距也随着增加。再来第二个部分，卢盛彦布施基金会目前执行的工作。在我报道基金会各项工作的同时，请注意荧幕将会开始播放受益群众的照片，荧幕的右上角显示的是今年的受益单位。马丁·路德·金说过，生命中最永和及重要的问题是您为别人做了些什么。我们卢盛彦布施基金会可以自豪地说，自成立以来，我们已资助了许多方案，移除了许多阻碍，来帮助弱势群体争取高品质的医疗照顾和教育，例如支持 ICHS 之类的医疗服务中心，确保能提供医疗照顾给那些不同文化和语言上需要帮助的人们。同时的，我们也支持 Denise Louis 教育中心与低收入住宅计划合作新设立的幼儿学校，让穷苦家庭也能接触幼儿园学习。在国际赈灾方面，卢盛彦布施基金会得到大家支持，帮助去年尼泊尔大赈灾之后重建。我们已与3个组织合作，第一，帮助重建更安全的庇护所；第二，由于许多人仍然生活在帐篷下，我们建设了3个活动中心，提供较持久的住所，以及作为就业培训和创伤咨询的地方；第三，提供妇女和儿童的基层医疗服务。我们基金会的志工对每一个资助项目都进行实地考察监督。我本人计划明年初亲临勘察，希望能带回令人鼓舞的尼泊尔复苏的消息。为了协助平等与公平的问题，卢盛彦布施基金会不仅仅加强医疗和教育的帮助，我们也优先考虑多元文化和能体会各种不同文化背景的方案。目标是提供帮助给需要的人，不只让他们能生存，更因而能茁壮成长。在经济发达和繁荣的美国，我们很容易忘记仍有数百万人想争取医疗照顾，而在华盛顿州竟有1/4的学生高中无法毕业。经研究表明，移民和难民学生在奖学金方面是很容易被忽视的一群，因此卢盛彦布施基金会的莲花奖学金着重在帮助这些学生上大学。我很高兴地在此向你们介绍，各位所赞助的莲花奖学金的得奖者已实现了他们的梦想。在与这些学生访谈中，我被他们年纪轻轻已经克服了困难的故事而感动。例如，乌梅尔回忆说，他从小身为少数群体的一员，在巴基斯坦的街道上长大，生活中充满了抑郁和恐惧，但是决心和毅力促使他每天步行穿越2英里的战区去上学。Train 在3年前从越南抵达美国，当时他母亲是越南一家顶尖医院的技术人员。由于语言上的障碍，他现在是一位蓝领工人。这种情况激励 Train 努力学习考上大学，并希望以就学的成就来报答他父母所做的牺牲。Celestina 来自一个不重视女性受教育的背景，使她更珍惜自己的教育。
他想成为一位医生，帮助人们促进健康生活和长寿，尤其是在缺乏诊所和学校的非洲加纳农村。每一个莲花奖学金的得奖者都有他们自己的故事，但他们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战胜逆境的勇气和坚信教育是美好生活的关键。对于这些学生，能从高中和大学毕业，不仅是自己的梦想，也是他们整个家族的梦想。谢谢独生燕布施基金会的捐助者，您帮助了这些获奖学生达成他们的愿望。基于时间的关系，我无法讲述每位莲花奖学金得奖者的故事，也无法细述独生燕布施基金会资助的每一个医疗和教育方案。欢迎大家来参观现场大厅后的基金会摊位，来做更进一步的了解。卢胜燕布施基金会创立将近八年来，捐出将近150万美元用于健康照顾和教育计划，也捐出将近60万美元帮助国际紧急赈灾以及莲花奖学金。基金会和本地以及国际的37个非营利机构合作，仅仅在这一年内，我们帮助了超过17000位各年龄贫困的人得到医疗和牙科健康照顾，并且帮助了超过3400位贫困的学生得到高品质的教育。今年，卢胜燕布施基金会将颁发24万美金以上的赞助金给14个有关健康和教育的机构，还有10位莲花奖学金，以及继续帮助尼泊尔的灾后重建计划。以上是赞助计划的概略介绍。在这些报告显示的基金会的工作如何提升人们的生活，而各位大德，你们捐的善款是如何使大众受惠。最后第三个部分，大家的赞助和如何继续帮助提供帮助。教育和健康照顾是提升人们远离贫困的环境。卢胜燕布施基金会提供赞助金给14个单位，等于帮助了数千多位受益者，包括孩童。这些受益者若没有你们大家的慈悲赞助，他们的生活就无法实现梦想。各位师兄师姐，你们捐给卢胜燕布施基金会的每一块钱，是布施行善的功德，而且可以为我们自己打造累世的福报。现在，各位对基金会的行善布施工作已有进一步的了解，也看到大家所帮助的对象，相信所有帮助基金会的功德主一定会为基金会所完成的善举而感到法喜。在此预请大家继续支持卢胜燕布施基金会，使我们能对最需要健康照顾和教育的人群继续投注努力。今天卢胜燕布施基金会选出来的14个非营利机构的负责人及莲花奖学金的得奖学生都在现场，我们感到很高兴诸多位单位和卢胜燕布施基金会合作，共同努力布施行善，让我们一起将健康与教育普及更多的人。恭喜莲花奖学金的得奖学生，我们很荣幸支持您完成大学学业，希望您毕业后也能帮助更多的人，让这社会更加安和理乐，让世界更加美好。Now, the leaders from each of the 14 grantee organizations, as well as the Lotus Scholarship students, are standing here with me. Thank you, grant recipients, for all the inspiring work that you do. We look forward to learning from you through this partnership, and together, we can ensure that quality health and education is within reach for all. Congratulations, Lotus Scholarship students. We are proud to support your pursuit of a college education and have high hopes that upon graduation, you in turn will help others in need. 最后，
最后，我谨代表基金会感谢真佛宗卢胜彦布施基金会创办人莲生活佛师尊慈悲与智慧的教导，助使基金会顺利行善布施，普度众生。在此祝师尊健康长寿，永远年轻力壮，金刚不坏身。Om Mani Padme Hum。我们非常感谢卢佛清总裁主持这次非常有意义的颁证典礼，这个都是每位同门啊，你们的发心聚少成多，聚沙成岛的聚沙成塔的结果。我们卢胜彦布施基金会在今年已经赞助金额已经超过了24万，八年来已经超过200万美元的捐助款项。这个我们都要感谢根本上师创立卢胜彦布施基金会，给我们广种福田、广结善缘的机会。希望大家继续的捐助卢胜彦布施基金会，将这份慈爱更广大的传播出去。